开始要到达战场，碾碎他。可恶，死神！笑，狂风呼号，只有蠢货才听不见战斗的召唤。心中没有我，我又何必生存？
的血脉。心在召唤风暴，他们叫我瓦尔卡尔、沃利贝尔、滚雷风暴，而我的真名只有在是我。人类的声音系如雷霆，立起你们的神像，藏起你们的尸骨，今天我要把他们全部推倒。风聚集，雷暴酝酿。
是我的。尖牙和利爪书写的披挂的雷霆再次崛起吗？我的四条，他们已经忘记了古道，古道没有忘记他们。神圣不可侵犯，树木、鬼子、野兽、血巨。想舞蹈，他们已经失去了野性，我来带领他们。鲜血与骸骨，不求。
唤我。人类的声音细如蚊蝇，我的声音轰如雷霆。徒弟由神指明，老夫不会。Turret has been destroyed. 风里有铁的味道，是血。Has destroyed.
为人的人。光才会变出伟大。Your turret has been destroyed. Shut up!
在沉睡，但他并未死去。他响之以咆哮，唤之以雷霆。大地需要用鲜血浇灌。是神圣不可侵犯的树木、泥土、野兽、鲜血。鞋属于弗雷尔卓德的前身罗尔利加德。Destroyed.